目前的这要投票的四席，它是2-2哈。那我直接跟大家报告我的预测，我的预测是4-0，4-0。我认为最后的通杀是4-0哈。那为什么我会这样做这么大胆的预测？一定是韩流通杀。韩流通杀4-0哈。那有前提哦，我要跟主持人报告前提。第一个，因为我们的选举活动到晚上10点，那当我们生活龙也 live 到10点哈，不能有奥布。好，什么开枪的啦，什么剃光头的啦，下跪啦，什么痛哭什么，没有奥布的情况下，这是立委补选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立委补选，但是奥布非常多，在没有奥布的情况下，我大胆预测是4-0，有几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从去年9合1败选之后，我看不到民进党任何的反省，甚至是越来越离谱。第二个，寒流的效应不但没有退烧，反而主持人，我觉得这个比1月27的那个立委补选反而更热。我非常期待待会这个韩市长跟韩冰他们到三重说，那又是什么样的盛况？你看前天韩冰去那个状况，根本走不动啊。那今天一定是更热哈。所以在蔡政府的这个前提之下，包括韩流没有退烧，反而更旺的情形之下，我大胆的预测啊，是这个4-0。我解释一下这个我们之前哈，在去年的选举哈，观众们看我们这个去年选举是这个是9合1上一届。陈菊跟杨秋兴是这么大的差距，99万跟45万的差距，可是被韩国瑜翻转了。韩国瑜可以，我相信谢龙介跟郑世伟都有机会。这个来回的票数将近70万票的移动，是非常大的板块移动。本来单就是赢50-50几万，结果今麦韩国瑜含扣这个陈其曼是15万，所以来回将近70万。所以这个可以翻转的话，我相信记得。谢龙介他们也有机会，也有机会可以变。那另外一个部分，说我讲韩流部分，说这个是朱立伦跟尤锡坤的得票。其实大家注意看，尤锡坤只输朱立伦20000多。好，尤锡坤有这么好吗？我不认为，很抱歉的啊，不来我拍谁？我认为你没这么好。这个是当年柯P的效应。好，那现在的韩国瑜就等于2014的柯P，而且他是更进步的、更夯的、2.0的，不会骂脏话的，会检讨反省的新的这个柯文哲。所以我觉得当年。柯P的效应灌给了尤锡坤，现在韩国瑜的效应会灌给明天的四席，我有预测4-0。辉文啊，不愧是 God Maker 啦，造神者吼。我不是，我不是。这个韩国瑜在他的造神之下，也真的啦。这半年来，我们也看到韩国瑜种种的神机啦哦。但是，所以你的预测是4-0吗？对，辉文不但大胆预测是4-0，他们国民党完胜。而且还说这大概都是韩国瑜的功劳哦，这真的是你要纠正一下，他不是国民党，对他们国民党这样，对对对，他的评论啊，评论是偏国民党啊，对对啊，抱歉抱歉哈，他现在他应该算是神党啊，哦神党哦神之党，那我的看法是大概应该是2-2啦，是2-2。其实这一次的选举哈，像我跟林委员，你方便透露那2-2都在政治上选这么多次哈。我说实在话，我自己参选了7次，阿也辅选了40-40多，我头一次看到一个说任期10个月，而且只是补选的立委啊，打成这个样子。本来啊，我们民进党是平常心看，也应该是平常心应对，因为选举。不管谁来辅选，最重要是候选人本人，你自己哦，你问政啊，你的特质、你的政策、你的主张，应该是这个来彰显才对。那别人只是在一旁帮忙。可是这一次啊，我看这一次的选举哦，4个字，反客为主啦。哦，大家大概忘了这个，尤其是国民党的候选人，几乎有时候名字，你看你到三重问一下，哎，这个。郑世伟啊，我们圈内大家大概对，我们大家都认，我们圈内都认得他政治上哦。可是你去三重地方哦，这民调也是这样的，他的知名度跟于天比知名度太困难了。对对对，我意思就是说，可是到现在哦，他的知名度50%而已，也就是说个人的特质没有彰显出来。现在大家想到哦，三重明天要投票了，都是在想哦，韩国瑜，韩国瑜。所以这个哦，我就有一点反客为主，而且这个其实对韩国瑜并不算好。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国民党跟候选人过度消费了韩国瑜，我觉得这个会把韩国瑜哦消磨殆尽，这其实是不好。我觉得国民党你们要冷静思考，就是说。不要想韩国瑜为国民党做什么，
现在应该是在想国民党为韩国瑜做了什么嘛？国民党一直用什么啊领表啦、登记啦一些枝枝节节去卡韩哦，难道现在明天投票在即啦？火烧到屁股哦，又赶快非得扒着韩国瑜不可啊！没有韩国瑜哦，那至少也要韩冰来哦，等等，把人家那么清纯无辜的学生小孩都请出来消费，我觉得啊，选到这样子，我只能四个字形容国民党了，哦，这样子的选举好像要哦。反攻大陆一样，王大概所有都动员了。我同意王议员讲的啦。如果没有韩国瑜，我不会预测4-0啦。嗯，几股都好啦。如果没有韩国瑜，现在的国民党跟2016输得惨惨的国民党其实是一样的。对这个王世坚议员没有不敬的意思哈，这是目前原来的这个选区的分配，其实的确如同世坚议员分配是2-2。但是观众朋友，如果明天开票结果是2-2，那就是国民党输了，就是韩国瑜输。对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如果被王世坚一语成谶的话，那我跟大家报告一下，这个投票率非常的低，1月27在台北还有30%，在台中只有25%，所以很冷。好，所以观众朋友，你要倒过来想，那为什么1月27这两席也是立委啊？这个当选的是这个沈智慧，这个当选的是何志伟。好，哎，那。投票率叫你给，所以呢，明天有投票权的朋友其实只有70几万，四个选项就是70几万，那加上这么低的投票率，开票速度会很快，因为没几票，所以如同刚议会员提到，6票你还可以倒，因为今天韩市长要讲嘛，你那个票是去改变嘛。刚刚林益华说谢龙介很强，我给龙干一下吐槽姐，他在台南选没有赢过了。选立委也是，选立委没去，其实对他也不好。没错，没错，都是因为 Ben 啊嘛。所以我刚讲说，如果2-2算国民党输，算韩国瑜输，那为什么这么多朋友？其实主持人，你刚让我们看那个外场那状况，很多人没有票，你很丢啊，鼓掌啊，姚国旗啊，吃香肠的人，很多人没有选票可以投啊。那为什么会这么热？10个月的不选又这么热？因为民心思变，大家很希望明天就选总统啦。所以才会弄个体啊、动员啊什么？你看今天那个尾鱼秀也一堆人在那边看，起尾香蜜，就是大家很期待赶快政党轮替，这个对民党是一个警讯。都说是坐三望四啊，就是坦白说，本来对三重这个选区会比较觉得还是五五波，但是这两天我就觉得一样完胜4-0，真的，因为原来的选区，哎，等等，我先拜托一下，中华跟金门我得算哦，大家不要忘了，因为我发现大家都在谈，三重跟台南，三重忘了去投票率40%，金门只有20%。对啊，因为这两个区我很怕投票率太低，其实对我们的候选是不利的，所以要拜托一下彰化跟金门也有在选。那另外谢龙介本身很强啦，我说的韩国瑜对他加持是完全的加分，但是谢龙介本身就非常强，而郭国文本身真的，我觉得他没有群众魅力，所以其实这个选区我本来预估就是赢，再加上因为还有陈小玉的因素嘛。但视为这个选区呢，因为于天中的知名度很高，那而且于天本来选区在这边，可是视为这不管是最能努力，但我觉得最好是今天很戏剧性。我比如说今天的戏剧性，就因为本来不知道韩国瑜要不要来嘛，所以现在这整天你会觉得哇，三重，我觉得今天的整个感觉整个就热起来了，因为本来呢是说太太会去，然后韩冰是前几天去，但今天就因为说韩国要去之后，我就觉得三重今天整个那个选举状况，包括我听到说现在去现场的人，就是因为听到韩国要去之后，马上就又增加非常非常多。你今天有到三重去吗？我昨天去，今天没有去，对啊，但今天因为要来这边，因为本来晚上我们在这儿，而且我跟大家说，今天我们所有的重兵了。全部都压三重，包括我们的立委啦，各方面所有的台面上的太阳都在三重。民进党的重兵也都压三重啊。等一下是蔡英文总统压轴演说，但是我觉得蔡英文，我是觉得不去比较好的。虽然最近因为辣台妹哦，感觉上是有好一点，但是我还是觉得蔡英文去对于天来说不一定加分。而且我在听到于天刚刚跟世坚要说平常心啊，我一听到候选人会说平常心哦，我就觉得代表他应该对选举信心度已经打折扣，因为输了就平常心嘛，如果赢的话就不会讲平常心啦。不是真的非常的罕见，这真的是一个政治奇迹哦，只有10个月任期的立委补选打到总统级的规格，府院党全部都这个下去辅选。9合1选举我们已经看到一个钟摆已经出来了，但是这个钟摆能不能完成哦，也就是说能不能把民进党扳倒，这个钟摆是要看后继的力量。那第一次的立委的补选的时候打成1-1，台中国民党稳住，
台北民进党稳住，所以打成1-1。这个时候大家还没看到它的效应。可是在这一次的选举中，这一次的第二次的立法委员四席的补选里面，如果民进党的而且是深绿的票如果整个瓦解的话，那这个钟摆的气势就很强了，就可以看出那个势头了。这个势头对于这个民进党来讲压力非常的大，因为距离明年的选举10个月不到1年哦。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形，如果这个势将一拉过去的话，民进党承受的压力太大了。所以我觉得他们目前来讲重兵都全部都屯守回去，那么在三重跟台南，然后我们很明显的看到国民党也是大军压境，就是一定要突破攻坚。我没有柯文跟易华那么乐观哈，因为他们是非常的乐观。赶快说出你的预测。我也没有这个世间哦，我捍卫自己本党的利益这么的脱离现实的一个判断啊，所以我伯莱教授，在你说出你的预测结果之前，你要知道，再过不到24小时，你的结果就会受到严酷的检验。对，所以这个必须要去经过检验哈。我的判断大概是坐三望一，望四了。那么也就是坐三望四，那到底是三还是四都有可能？我觉得三很稳，三很稳，但是四我没有把握。哦，我没有把握。你没有把握的第四是哪里？我觉得三重。三重。三重，我觉得于天的胜面，我这样讲对四维不公平哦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我自己的判断来讲，于天略占优势。哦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民进党整个力量都往这个三重集中，而且我们也看到韩国瑜突然间做了一个决定，从高雄赶到三重来，这代表这个地方短兵相接到已经非常激烈的地步。那这样的情形下的话，应该就是1-1，但是看起来因为投票率会低，而且年龄层会偏高，然后于天的知名度高，四维的知名度比较不高，四维的经营在这个部分里面起步也晚一点，所以从这样的一个整个盘我的观察来看的话，那于天是比较占胜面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啊，全部都集中在三重，是因为三重对国民党来讲非打下来不可，对民进党来讲非守住不可。可是很明显的看出来，台南民进党大概弃守了，也就是说台南他们已经知道这个大势大概去了，那就是由赖清德啊跟几个他们去啊想办法不要输得太惨，这样就好了。但是我觉得他们目前来讲全部交战在三重，就代表三重非常激烈，而于天还是有可能击败郑世伟，这是我的判断了。